大家好，我是老谭。那几天下了雨，好捡地木嘞，再捡了回来切。跟嫂嫂带个篮子。那身是什么穿搭哟？看起来有点想笑。海哥。嫂嫂，搞快点喽！出发了哦。就那个坡儿高点看一下。后面的大部队跟到我来哈。哇塞，好多。小范，搞快点儿！要得。今天搞发了。那个基地，你看好大。哇塞，当真的。那天拿钱头，看到吗？我要捡的人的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个入的好厚啊。捡的好干净的。妈一天都喊我们来捡呐，今天捡就给他骑嘛。哪个？妈呀！他又在喊呐。啊。他说你去捡地母儿来骑嘛，那个好骑，他说。那个在说的当妈地母儿就是那个来的。那个地母儿捡起还干净，拿回去淘下都可以了。越捡越有劲儿哈。太阳出来的也不热。那我那是好大的汗。看嘛，这然后。颜色也好哈。哇塞，一下儿就捡恁个多，你看。我比弱些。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，弄起回去炒就行。两那些起码要起十五吨喽。先洗点儿金稍微来炒。要得，没洗完了。那个漆都是好漆哦，都是懒得洗。那个要着实跟他烫，一直洗好多道哦。接着锤子回去切。那长起好快嘛。哇，那西瓜也得熟了。把去抓点酸菜噻，你炒地母儿要那个酸菜了吗？要得。抓点笋子就行。弄开水打一下，放点盐，稍微打一下捞起来。好干净，姜蒜、泡菜，冻起来了，新鲜。都搞过那种菜，好安逸哦。冬天人的嘞。开饭儿。妈，开斋。哇，来嘛，你喜欢的木鱼好安逸哦。那个地母儿好吃哦。其实那个都是个青苔。哪可能嘛，青苔。哎，那城市里头卖好多钱斤，那些人专门捡起来卖。好吃。那是地母儿嘞。在哪里捡的？坡高，吃起嫩滑嫩滑的，比那个儿子的好些。起嘛，起了又去捡嘛，多得很，全部都是的。要到晚上慢慢吃。那地母儿只有落一天才长啊。嗯。只要太阳出来，它都是咸的。要切完，黑的不好吃。要得。吃饭不抓瞌睡？我是睡瞌睡，还兼职没得工，他又。带他去了嘛？要啥个出去吃？那个一天那样也遭偷打，那样也遭偷打。小姐，地母儿好不好切？啊？地母儿好不好切？好切，切得好切，就是沙洲。洗干净了的。地母儿好切，地母儿是长得好，要不起来请喝的。